网上正要火的冻龄食物，都是咱们经常吃到的啊，难道会更好吃吗？我也试试啊。第一个都吃过吧，卫龙辣条，我刚从冰箱拿出来的，嘎嘎凉，但是它又不是窝着特别硬的那种，也有一点，但是没有想象中的那种嘎嘎的跟冰块似的那种。你看，哟，有质感呀，看。我这样逆光看过去都在冒冷气，我尝尝啊，还是非常的口感，就是不好咬断了，它就变得很皮的那种硬，可能是它这里边油太多不好动。嗯，吃着这个味儿没啥区别啊，还是那味儿，就是口感有所变化了，但是没有那个不动的好吃。我觉得冻完这个是减分的，这个不好吃。第二个热狗肠就是这个，肯定大家都吃过啊。哇，还是那个味儿好香啊，玉米味儿，不过上边全是冰碴，看了吧，这个冻的真是够瓷实的，可凉了。我手是干净的啊，就直接吃了，这个都冰手，啊，好凉啊。哎，你们能看出来像不像雪糕那种质感了，它有点变硬了啊，不那么弹了，很粉很沙沙的那种感觉，吃着味儿好像没有太大的区别，还是那个玉米味儿挺浓的，还有那个肠味儿，里边那个玉米突然咬到它，哇，冰冰凉的，哇，冰凉，嗯，哎，大口吃有点像那个糯米糍外边的外皮儿，有点扎实。那么怎么说呢，不能说给它加分吧，但是也不减分啊，它很特别，我感觉你这一桌子全是热菜，突然来了一盘凉菜，吃下去就那种感觉，口感呀味道呀就还挺爽的，给你那种感觉，嗯，有点抽象，你们想象一下，想象不出来可以试试。第三个 QQ 糖，哦，声音都变脆了，看，我咬不断，咬不透，哇，哦，刚一入口好难嚼呀，就像那个橡皮啊弹力球那种似的，就但是韧劲儿弹劲儿特别大的那种，但是你就慢慢的嚼着嚼着嚼着，哎，它就慢慢的软下来了，我觉得这个口感挺还行。哇，这个 QQ 糖不是软软弹弹的那种吗，冻完之后是那种非常紧实非常有嚼劲儿的，然后还有点弹的那种质感了，我觉得会有人喜欢的，特别治愈，它在你嘴里那个口感是一直在变化的。嗯，还行，味儿没有什么变化啊，就那种草莓味儿啊啥的，我个人觉得是加分的啊，还凉凉的冰冰的，嗯，挺好吃。奥利奥本身就是脆的呀，哦，但是它那个芯儿我觉得可能会有变化哈，哦，变硬了，脆的了，都是听到了吧，嘎嘣一声，嗯，看着没什么变化啊，但是咬下去的那一瞬间特别的硬了，这个口感让你有点没想到啊，嗯，但是它入口之后嚼着就完全不是硬的啊，这个怎么说呢，算加分吧，因为饼干哈吃多了会腻嘛，这种变成凉凉的口感了，好像下意识有一点解腻的作用啊，而且夏天热的时候吃饼干就不会觉得很燥很什么了，我觉得挺好吃的，算是一个加分项吧。哦，我真没想到啊，这个冻龄食竟然打开新大陆了，你们可以试试，真的很有意思。哎，你们发现什么零食冻完特别好吃的也可以跟我说哈，我来试一下。